打开产品页面的视图 Patriots Vehicles 瘦点 WXML， 里面先添加一个 View， 上面加上 Section， 这样它里面的内容就会占满整页。它包装的是一个 View， 给它起个名字可以是 Cover， 里面包装一个 Image， 图像的地址是 Entity 的 Image， Mode 可以设置成 Aspect Fill， 然后呢是一个 Content，里面可以先添加一个 header， 给它绑定的数据呢是 entity 的 header， 在里面我们可以再添加一个 subheader， 就是子标题，输出的数据就是 entity 下面的 subheader。 标题的下面呢还有一个 meta， 这里我们可以先显示一个 entity meta 下面的 price， 就是产品的价格。下面我可以再去设计一下这块视图的样式，添加一个新的样式文件放在 styles 的下面，名字呢就是 cover.wxss， 然后在小程序的主样式里面用这个 import 导入这个样式文件，再回到这个样式文件添加一个 cover， 这里我们可以设置一下这个封面包装的位置，让它等于 relative，因为呢我想让它里面的内容基于这个封面的包装去绝对定位，这样我就可以把内容覆盖在这个图片上去显示。再设置一下 cover 的 image， 还有 cover 下面的 video 的样式，把 height 设置成 38.2vh， 然后是 cover 下面的 content， 就是内容的样式，我们先让它变成一个 flag box， display 设置成 flags，再把 justify content 设置成 space between， 去调整一下这个页面的间隔，再把 align items 设置成 flex end， 去设置一下这个项目的对齐，然后我们再添加一点 padding， 上下呢是8个像素，左右是16个像素。这个内容的 position 我可以把它设置成 absolute， 让它可以绝对的定位，再把 bottom 设置成0，那么这样的话它就会在这个 cover 容器的底部去显示。 width 宽度我们可以把它设置成 100%， 再把 box sizing 设置成 border box， 然后再用 color 去调整一下文字的颜色，这里我们可以用 RGBA 来表示，颜色呢是白色，不透明度设置成 0.85， 再给它添加一点文字的阴影，用一个 text shadow 0.5px 19px， RGBA 颜色是黑色，不透明度是 0.5，让这个文字在图片上显示的更清楚一些，我们可以呢再给这个内容去添加一个黑色到透明的一个渐变的背景 background image， 用一下 linear gradient， 就是线性的渐变，再设置一下渐变需要的两种颜色，再去设计一下 cover 下面的大标题，把 font size 设置成 36rpx， font weight 是 bold，letter spacing 是 4rpx， 接着呢是 cover 的 subheader 子标题 font size 设置成 26rpx， font weight 是 normal， text transform 设置成 uppercase 让它变成大写的， letter spacing 是 4rpx， 添加一点字间距，最后呢我们再调整一下 meta 的字号， cover 的 meta font size 设置成 26rpx。